好，上次我们机械制造第10章，我们讲到这边哈。那我上次有说，大概这个轮系这种，大概是属于机械原理第11章的东西哈。它放在这边，如果各位同学想要知道轮系、单式、复系复式这个去机械原理那边做进一步啊，老师这边有大概跟你们讲了什么叫做单式，好像这个是复式，一个轴有2个齿轮，单式轮系。就是一个轴只有一个齿轮，这个一些基本的概念。好，一样，我强烈建议各位同学用2倍速度快速复习。老师在总复习的时候都会前后参照，相信如果你从头到尾多听几次，你会发现有一些重点，你听我讲了 N 次，不知不觉就背起来了。好，接下来我们继续讲这个车销螺纹的注意事项还有检验啊。那车销螺纹呢，它的一些车刀刀刃刀刃把它圈起来，必须对准弓箭的一个中心。换句话说呢，如果车刀的刀刃太高或者是太低就会造成螺纹牙角的一个变大。你这个就可以想象我们这个齿缝，好不好？牙齿之间那个齿缝，好不好？牙角变大就是那个感觉。牙角你还记得老师说过它的同义词是什么吗？如果你不知道的同学，现在写下来，就是所谓的螺纹角。螺纹角现在写下来。好，我们看下面这个图，这个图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端式嘛，从这个弓箭的一个端式图，你写一下这个叫端式，也就是从侧边去看。你就可以发现这个车刀的刀刃如果是太高或太低，就会造成它的一个牙角的一个变大，好吧？就是刚才老师所说的齿缝牙角就是我们的螺纹角。再强调一次我们这个车销螺纹这里的重点就是说它是少量制造而且同时可以制造内螺纹、外螺纹，这样 OK？ 好，我们看一下下一个 PPT 的一个重点。这个重点呢是在讲这个车销螺纹，它要使用中心规，中心规把它圈起来。在我们机械制造呢第7章有讲到量测的这些工具中心规。那中心规呢，老师看到这里想到就跟你多讲一下，我就想到组合角齿，现在写起来吧。组合角齿，组合角齿，各位同学，我现在问你，你看能不能讲出来？组合角齿是哪4个东西组成的如果你不知道，回答不出来，你赶快回去复习看第7章老师跟你教的第一个叫做直齿，写下来；第2个叫做直角规，写下来；第3个叫做中心规；第4个叫做角度规这4个就是组成我们的组合角齿。你会发现组合角齿里面就是有一个东西，就是刚才老师第3个讲的中心规，对不对？所以你在车销螺纹的时候，你可以用组合角齿去校正它的车刀的刀刃角度，还有车刀对弓箭校正是否垂直，然后检查试销它的牙数或者是螺距。螺距是什么？螺距就是截距 ，PITCH， 对不对？2个相邻牙之间同位点的距离，对不对？这些东西一直在讲，一直在讲希望各位同学一定要把它记住。你看下面这一个就是中心规校正外螺纹杆的一个情况，有没有？这个东西就是中心规。你看下面这个东西就是中心规那右手边这个 C 的图就是车床加工螺纹的一个过程。好，我们看一下下一个螺纹的捷径。捷径检验这个是最重要的。捷径刚才老师应该是之前老师有说过，它叫做标准尺度，对不对？捷径是什么？如果你同学你已经忘了，捷径现在写起来。捷径是一个假想圆假想圆就是结缘的直径，现在写起来哦。那时候老师有跟你说，结缘直径叫做标准尺度。你还记得什么是公称尺度吗？这几个 VS 你要赶快记起来哦。公称尺度就是大径，也就是外径，对不对？这些东西你要顺便把它记起来。如果你问我这一个
slide 哪一个最重要？我个人觉得4是最重要的哈，就是在讲这个螺纹的洁净检验。这是最重要的啊！那刚才老师讲的外径就是工程尺度，这个你也要顺便知道。反正螺纹的检验部分大概都是牙深、牙角、截距、外径、内径洁净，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洁净了，洁净哈。那这些断面检验，这个就交给你自己看了。老师讲最重要考试的命题的重点就可以了。那下一个呢，就是在讲这个螺纹量规用来检验内外螺纹的大小径、洁净、螺距、螺纹角，这个你自己看一下。螺纹的旋向由弓箭转向以及车刀进行方向而定，以外螺纹右螺纹切削是正转那反向就是会得到左螺纹。你要知道一下右螺纹它的符号代表是 R， 对不对？左螺纹的符号是 L， 对不对？因为我们右螺纹常常用，所以我们一般可以省略。你要自己写上去哦，一般省略，好不好？好，那二话不多说，直接切入下一页重点。在这里在讲螺纹牙深的一个计算他说它有分为直径法，使用横向手轮；斜径法使用这个复式刀做偏转30度。好，我个人认为直径法的效果比较差。我看它这里有没有写没有写，那你就稍微知道一下大方向这个直径法它比较容易造成牙面粗糙。粗糙，所以效果比较差，写上去，效果较差不对，更正，是这个直径法是效果较差。怎么讲这个跟心里想的不一样？直径法是效果较差，它容易造成牙面粗糙。那斜径法它的牙面比较光滑，现在写牙面比较光滑，牙面比较光滑，这是斜径法。这因为它排泄容易嘛，所以比较不会粗糙那直径法它因为排泄，它会有2个方向的排泄，所以排泄会互相干扰，所以牙面粗糙效果比较差大概重点是这样，请你把老师刚才讲的，你把它写上去，写一次有印象。好，接下来是铣床的一个铣削。那这里老师都会在讲啦，你这里一定要车床跟铣床对照一下铣床是刀转弓箭不转，车床是弓箭转刀不转，好不好？那铣削这个时候呢，这里的重点呢是它弓箭我看一下，弓箭回转前进一个导程圈起来，弓箭回转，这个就是所谓的进刀量然后它调整与导程角，那一般这个里我们都会那个分度头，会用一个分度头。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单螺纹梯形铣刀它这里在铣削一个梯形螺杆的弓箭。那这样看起来这个应该是一个卧式铣床，你可以写上去卧式铣床铣刀它本身会旋转。那不过呢，很多同学认为这个弓箭会不会转这弓箭会慢慢转，写上去慢慢转这个是一个重要的一个迷思梯形螺杆弓箭这个会慢慢转。好，我们继续往下看，他说此法用于大尺寸又需要精细的内外螺纹加工所以你要知道它可以内外螺纹都可以加工，然后它会使用标准或滚尺棒式的螺纹铣刀铣制就像刚才我们看的这个图然后它这里的重点是大量生产，来把大量生产圈起来那如果大量生产，它会说用行星式的铣床来如图10/7B 这个东西就是10/7的 B， 这个螺纹铣刀这是螺纹铣刀，稍微看一下这样就即可了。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叫做螺纹机的制造方法。
哦，螺纹机这里的重点，我刚次有一个表哈，那这个被称为工业之米的螺纹是很好，工业之米，米就是小小的，对不对？但是又很重要，螺纹就是这样子，对不对？它是最常见的。我国螺纹这里几千亿啊，自己算看一下啊，是世界第一哦，我们是世界第一然后螺纹机大量制造，常见叙述如下，我看一下重点你要知道使用螺纹机就是大量生产，大量生产。你还记得大量生产是一年产生制造几件吗？一年大于10万件，对不对？老师由于不断的复习，你赶快记起来哦。好，我们继续往下看，哇，这个就是螺纹的一个生产线这个螺纹机哈。再来，下面再讲自动攻牙机。读到这里不要昏了哦。我们这里在讲的螺纹制造机，它有分第一种叫做自动攻牙机第二个是全自动螺纹机。这两个都是我们螺纹机的属项那只不过现在先介绍第一个自动攻牙机。自动攻牙机这里的重点呢，就是这里是画线给你们，就是现在的攻牙机大概都已经合并钻孔跟东攻牙了这种自动化的专用机10/9的图，我们看一下10/9图，这里就看到有没有这里有钻孔又有攻牙，钻孔攻牙这就是第一种。叫做自动攻牙机看过一下就有印象。好，下一个第二种就是全自动的螺纹机。全自动的螺纹机这里的重点还是一样一贯化作业，这种都是大量生产，大量生产就是一年产生10万件以上这个有一个印象就可以了，其他的你自己看就可以了。好，这个就是全自动滚牙的一个过程，它从线材打头，再来是整头或割钩，再来是滚牙，最后完成。好，这个给各位参考一下，等到你到业界的时候，你就会对这种非常有感觉了到了时候再来进修。好，再来第四个就是滚压ER 压滚压呢是我们第4章机械制造塑性加工那一个有介绍塑性加工，所以这有一个可塑性，有没有可塑性？那你要有一个概念，滚压呢它本身就是一个大量制造的请你写上去大量制造，现在写大量制造。那这里的重点有什么呢？我看一下他说他把这个可塑性的圆杆胚料放在旋转的圆滚膜写上去旋转的圆滚膜，或者2往复运动的平板膜。所以各位同学，你要把一些重点字圈起来。原来有2种膜，一种叫做圆滚膜，一种叫做平板膜。然后呢，它会有什么？它这里有对圆滚膜、平板膜，应该这里有往复运动，对，往复运动圈起来，往复运动，好吧？那这里我们都已经讲过好几次，你再复习一次塑性加工这个就是冷做啦，冷做就是在结晶温度以下，对不对？所以这个你如果对于老师现在讲的不太知道，赶快写起来，要不然你就是再去看第4章第4章复习一下塑性加工，复习一下冷做跟热做，好吧？来，最后把它画起来，这个就是叫做螺纹滚压。螺纹滚压本身也是一个大量制造螺纹的一个方法。所以这里有一个压力冷挤，冷挤圈起来就是刚才老师说的冷做嘛，是吧？那滚压滚压还有一个俗称，你也写一下，这个东西叫做搓牙搓就是手字旁，右手边是差强人意的差搓牙，这是俗称你把它写起来，搓牙，好吧？那这个滚压法就像刚才老师说的这个是冷做，冷做本身在这个就是表面会塑形变形，但是内部都会不变，好吧？这几个概念你要有哦。
好，那接下来看，刚才有说过啊，它的这个滚膜有圆滚膜跟平板膜，对不对？啊，所以现在介绍的就是圆滚模式哈。圆滚膜这里画的重点，第一个我看一下，这个由圆滚膜的螺纹使得材料产生塑性流动，那塑性流动圈起来就是强调是软工件，对不对？啊，硬工件你很难塑性流动哦，写上去哦。这个叫软工件，好不好？然后呢，挤出，对不对？好，把它挤出来，挤出部分呢，形成齿顶，所以呢，材料会比一般车床制的会节省哦。原来它是因为塑性流动用挤出来的，所以会比较节省材料，不会像刚才之前介绍的车床会产生很多缺陷，对不对？好，这里有几个重点，你可以画下来哦。所以呢，滚压所需要的这个胚料直径，大约是螺纹的捷径哦。这句话，请你一定要用荧光笔把它画起来，这是重点哦。这个捷径圈起来，捷径是什么？结缘的直径是假想缘哦。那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图哦，有，这个就是圆滚膜，它这里会加切削油，对不对？像这种滚压机呀，你就想象就好像印章一样，对不对？好，把它压上去，印下去这叫螺纹滚压机。好，你看哦，它这里有说有双圆的。双圆的，像这个是双圆的适合长螺杆，有没有？你看右手边这个是三圆滚的。好，来看下一个图，你看刚才上一个有双圆滚，对不对？所以你看像双圆滚的螺纹滚压示意图有几个啊？有切入式的滚压、无螺旋桨的模具、带螺旋桨的模具。这个是穿过式的滚压，知道一下这样就可以了。好，那看到这边，接下来介绍平滚模式平滚模式就是刚才我们说的第二种叫平板模，对不对？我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没有讲？这个地方我觉得你们再补充一下这个捷径，这个是结缘直径，对不对？你还记得吗？这里螺纹滚压所需要的胚料直径，这里特别老师强调一下，这个就是外径写上去外径等于大径，对不对？括号大径，也就是说这个胚料的外径要等于螺纹的捷径因为这样子你才会挤压凹的材料让它变成凸的，对不对？此外这个滚膜跟工件都要有相同的导层角你可以写上去这是老师想到的重点，你就赶快写要有相同的导层角那这个过程就好像你就想象好像印章一样嘛，好不好？好，那大概是这样然后接下来我们再讲这个平板模式平板模式刚才有说了。这个滚压法有分这个圆滚模还有平板模这是第二种平板模式。那这里呢，你要知道它有分它会在两片之间所以会有一个是固定模，一个是活动模那因为它平板模嘛平板模它有人也叫做扁模扁模，你可以写一下，扁就是扁扁的那个扁你就写扁模式，也有人这么说扁模式写上去那重点它是会往复也就是来回一次，那就产生滚制出一支螺杆，好吧？它适合小尺度的螺栓生产。好，那我们看看这个就是平滚，有没有平滚的一个示意图？你看它有下面是固定的，上面是活动模，有没有？所以一样它这个往返一次就直接产生滚制出一支螺杆那这里有实例的示意图，大家可以看一下那这个也是立体的一个图示所以有两片这个滚模具中间就是它的胚料。好，我们再看往下走。好，所以它这里做一个图表，就是在显示这个螺纹滚压有下列的优缺点。
好，那这里的重点，老师再强调一次哈，它这里就是大量生产啊，大量生产，节省材料，有没有？刚才说过了，它不会像那个车床会产生切屑，对不对啊？那再来，它因为是塑性加工啊，表面会塑性变形，它会增进它的抗拉、抗剪、抗疲劳强度。然后你看，他说这里的缺点就是它比较不可以用这个硬裁胚，对不对？哦，因为我老师讲过了嘛，因为我要滚压，要大量制造，所以表面要产生塑性变形，所以当然是适用于软工件的大量生产。所以他这里说缺点啊，如果是硬胚材，我们就不太容易使用这个滚压法去制造。好，你要去理解它，好不好？好，那现在这个机械制造大概都是偏重理解，而不是记忆，好吧？这个的题目都越来越灵活，大家有这个概念，好吧？好，那我们接下来继续讲下去。接下来介绍是轮模。好，轮模我们看一下轮模，把它圈起来。轮模顾名嘛，就是有一个砂轮，对不对？只不过它砂轮啊，它的外形就会像那个螺纹的牙角。对不对？好，轮模法你可以写一下砂轮，好，砂轮轮模，然后需要特别适宜经过淬火硬化，淬火硬化圈起来，淬火会产生硬化，会产生高硬度，对不对？啊，所以这时候我们用这个轮模床，也就是螺纹模床去精修，可以得到高精密度的一个表面，哈。不仅高精密度哦，也高硬度哦，好不好？所以把高精度圈起来啊，而且还高硬度啊，这个所以就牵扯到精光了哦。那轮模螺纹所用的机械有中心式的螺纹模床，还有无心式的螺纹模床两种啊。这个中心式跟无心这个有介绍过，对不对？如果你有听老师第9章在介绍那个工作机械，在介绍模床的时候，那时候就有介绍无心模床，对不对？还有一些是什么内圆模床，那无心模床就是没有固定的夹持中心，叫做无心模床。你要能够想出来哦，讲出来哦，好不好？好。再来轮模使用的砂轮有单牙式的，还有多牙式的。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图。那你看看这里有单牙式的，有没有？这里有多牙式的。你看这个上面的这个砂轮，它的外表就可以感觉出来哦。好，再来我们看下一个重点。好，所以它这里就在介绍这个单牙式砂轮由这个你的螺纹的截距就是它螺距嘛然后去决定它的速率横过螺纹的长度可以通过一次或多次完成就是在讲这个单牙式的。那右手边他说图 B 就是右手边这个这个是多牙式的，它用于轮模比较短的螺杆那长度如果超过这个螺纹长，螺模的时候这个使胚杆料慢速回转1周，同时使砂轮移动1截距，就模制完成。那这个就参考一下那你稍微知道就可以了稍微如果有兴趣再了解考试不会考到那么细啦个人意见。好，那再来充电小站，这是在介绍牙钉、骨钉，那给各位参考一下像这种都精密的，这种都比较贵啦好，再来螺纹加工6其他压铸压铸的重点第一个它也是大量生产，1年产生10万件，这个一定重点那压铸法它适合低熔点圈起来，低熔点的非铁金属基件而且是外螺纹。那老师这里讲一下，你只要有一个印象就可以了，但是重点你要打星号这个重点这个会考压铸法它其实就是用那个溶解炉加热融化的金属液，然后它呢用那种注塞把它压入金属膜
所以它本身会有一个金属膜，你可以稍微把我讲的写上关键字，然后金属膜，所以才有点像铸造，对不对？然后那个冷却之后，把那个金属膜打开，就把那个制品我们就把它拿出来，所以它这个金属膜开合一次，那就完成一次的制成，这个好不好？压铸法的几个重点，这个会考会考压铸法，个人觉得还蛮重要的，应该是5颗星，好吧？好，再来下一个是拉制，那这种就是拉销啦，拉销，把这个关键字有的人也讲拉销，拉销就是用那个螺纹拉刀，这里有没有写啊？没有写，你自己写一下就是拉刀啦，就是螺纹拉刀，然后它这个直径通过这个旋转的内螺纹胚料孔中，然后将这个内螺纹一次就拉销完成。所以你就可以想象，就是那种拉刀，你自己要画一下就是以前我们都会在黑板上画，你自己画一下。你尺这边这边是大尺，现在写一下大尺，这边是小尺所以这边是粗切，这里是精切你从这里拉过来所以右手边这边。更正这边右手边这边会先粗切这里再精切如果这个拉床这种东西，在第9章工作机械那边你稍微去复习一下，它这个跟这里可以异曲同工之妙，一起记就像我们制造枪管也是用这种拉销的方式拉刀，好不好？好，所以它每一尺每一个切刃每一尺都有它的切削作用，所以这样就是吃力轻，对不对？加工精度也会比较高，对不对？所以这种是大量制造还是小量制造？大量嘛，因为我拉一次就可以制造了嘛，对不对？每拉一次就制造一个，每拉一次就制造一个。那这个也我也觉得相当重要了我也觉得相当重要。好。再来是螺丝工这个就是手工啦，手工写上去，手工，它就是用这个3支1组3支1组的螺丝工切制内螺纹，它有一个图，有没有看到？有看到有分第1工、第2工、第3工，对不对然后他说这个少量手工嘛，当然就少量啦少量生产，那这个少量生产，这个1年大概都少于2500件或者我每一批制造出来大概都是10到500件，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啦那供销通孔用第1工就可以了如果你供销盲孔，你就要依序使用3支供销所以你把这个通孔圈起来，盲孔圈起来。如果是通孔，第1工就可以了。盲孔就是没有打穿，所以你要使用3支那你要分次啦，因为你没有切屑你要切屑你要把它带出来然后这里的重点它有一些同义词比如说我们这个过程叫做供螺纹，对不对？或者叫供牙，这个名词你要知道那一般我们这种都会先钻孔，对不对？再供牙先钻孔，所以你可能如果你对这一块钻孔这一块不熟悉，你可能要去看一下机械基础实习第5章、第7章的钻孔或供螺纹这一块或者是机械制造的钻孔那一块，好不好？钻床那一块，好不好？那像这种工字螺纹的什么锥度什么1/16这种，你都大概要有一些概念它还有那边我老师也会讲什么直槽用来排血那断血要反转有的没的，对不对？然后甚至还介绍一些细部的，如果你的螺丝供一供断掉了，那你要怎么办？你就要利用退火软化的方式，把那个断掉的螺丝供把它取出来，有没有？我现在讲的都是我现在临时想到的一些重点，你们如果
能够记下来是最好啊，写下来抄下来。如果老师你讲的我好像不太知道，那你就赶快去看老师那一章节讲的一些重点，你用2倍速度去听，很快就复习完毕了，好不好？老师也不藏私啊。好，那他这里说有图呢，我们就看一下图，马上增加印象啊！你看，像这个就是3组一个的那个螺丝弓，有没有？那你要这个有一个概念哦，这个都是外径大小一致哈，你这里写一下好了哈。也就是它是叫做等径螺丝弓，等径外径大小一致啊。那你会说，老师，那这3个哪里不一样？不一样的是它的倒角的牙数啊，你自己写下来，倒角的牙数是不一样的，但是它的外径大小是一样的，好不好？写一下哦，写一下哦。那这里有一些重要的部位示意图这就给你参照咯这个都是螺丝弓的一些重要的一些名字像这个是倒牙螺纹长、尖端直径、本体长、柄长、方头长方头长是这一块这是要全长你这个要稍微有知道这样你比较概念这个讲得很细说，我就不在这里讲了，你们就自己去参照公螺纹机械基础实习第7章公螺纹那边自己去看了，好不好？好，接下来第4个螺丝模角质，螺丝模角质，那就是用螺丝模角质外螺纹10至18滴，10至18，这里是 B， D， 这里螺丝模角质你看这个东西就叫螺丝模，有没有螺丝模这种大概如果是自动就会大量啦或大量或中量，差不多在那个地区啦我看一下少量它是写少量也可以啦，中量好，然后这里配合要精密，要先公丝再绞丝先公丝再绞丝。好，那这里有图给你看一下这里有一个螺丝模像一个梅花状的，有没有看到？有的是5个有的是4个这个把它装上去。好，到最后台湾有螺丝王国之称，充电小站，立即评量哇，那这样10之2是不是就讲完了？这里立即评量给各位参照这个我就有兴趣自己再看，我这个就很快的走一次那接下来10之3是齿轮我们就